新营车东嘉行下庄卡镇安店，我讲公庙，五谷王公庙。哦，对，附近的土地开发，现在要做转运站，正前方北边那个楼房就是要盖转运站的楼房。哦，北路，对，土地规划，整理的这么好。新营太子宫，新营太子宫绕境活动，3天活动第2天，傍晚呢来到这个，来到这个镇安殿五谷王公庙这边。神教正托先从先从旁边新义山路，先从旁边绕，然后才入庙。东边呢，东边的地大楼。震撼的啊！进去不是拢伫金色地内底啦，就拆开啊。对啊。神教正头都先集合在这个路北边。这样可以种花了，没有浇水是不行。没有浇水是不行。你去找咧吼？你去无爱去庙口啊大只？他对要出来，他对要来退出来，谢谢。是咧去啥？是咧去庙去？谢谢。我去无啊咧啊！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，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。网络电视。对。社会服务网络电视台。你要翕咪？翕一个较好看咧，带庙口翕就好。对啊，翕这个无啥物人好看嘛，无效啦啊！你无看，唱个卡拉 OK 拢唔知人个，你唱出来，咱听的人个艰苦，你咪啊？你若真讲互你有笑啊，就真好。谢谢。你录嘛爱录水的，录歹咱人等下浪费时间看你下。哎呦，知无？你录偌水，人拢看几秒钟尔，免计较遐济啦。对吧？谢谢啦。谢谢。这都无啥物人好翕的，你录。谢谢啦。你较功夫啦。谢谢，感恩。